巨恐怖，因为一直在刮风，从早刮到晚，然后风特别大，但是由于它这个风是平行窗户刮的，不是对着窗户刮，所以听不太到。但是如果你贴近窗户或者门的话，会特别清楚。然后特别恐怖的一点就是，今天还阴天，没有月亮，所以外边特别黑，什么也看不见。现在都已经快10点了，已经连着刮了好几天大风了，基本上啥也干不了。所以我这2天连院子都没出。风太大的话也不能点火，牛粪就没捡了。然后西瓜苗蔫了2个，明天起来再看吧。菜园的水浇了一些，但是我感觉虫子太多了，那些菜都被它们吃了很多。晚上刮风也挺恐怖的，尤其今天还没有月亮，恐怖，非常恐怖。白天其实还好一点，但是风太大的话，你也没法进行室外劳动。就这样吧，明天还不知道什么天气呢，希望下雨吧，省得浇菜了。晚安。今天天气还可以啊，不怎么刮风了，但是也微微有一些风，就怕一会儿又大起来。现在赶紧吃个早饭，准备上熬包吧。放了一盒鱼罐头。今天天气确实好，等了这么半天，风还是小。现在赶紧上熬包，喂一下桑。回来捡点牛粪，把院子烧一烧。然后我看看挖一个沤肥的坑，不然菜烂了也是扔了。之前那个菜园子用羊粪垫了底，但是我感觉好像劲儿不大，还是得弄一点农家肥。野兔子，我发现过来之后，周围的野兔特别多，估计是定居了。稍微坐一会儿，好几天没上来，这体力不行了。看来每天锻炼还是很有必要的。院子里边毛毛虫泛滥，今天必须得想法处理一下，烧一烧。另外，菜园子也被毛虫啃了不少，暂时也打不了药。摘点下去。老鹰。
过来了。看这个植物，太陡了，不贴近看根本就看不到。其实很小。今天没少摘，这个是之前一干了就没多少了。估计这个干了也不剩多少。这是上次烧的地方，旁边再点了一堆。这个打火机真是太无语了。我怎么觉得它没有着起来呢？先这样吧，去弄下一波牛粪。先把这一堆都铲走。
1桶，准备拉走。这还着着呢，还可以，接着往这边铺吧。这个应该是野菜，灰菜。看，后边有毛毛，应该就是这个。如果能吃的话就行了。现在就是有点小，再长长多一点的时候摘一些。那堆牛粪应该是不够1桶了。我现在从这个周围捡一些这个散的。看，牛粪上长出一株植物来，还是挺有意思的吧。来个特写，这一桶烧这儿吧。这个井旁边，现在墙上爬的都是，地上暂时找不到，可能得下午他们才会大批量的出动。把这儿先点上。有干草还是厉害啊，找得快。歇一会儿，顺便看看菜。土豆子还是厉害啊，不怕干也不怕晒。这香菜是真的有点可怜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油菜吗？扁豆。这个也是香菜。茴香这一天长得还挺快，最起码能看到叶子了。这是我昨天保护的西瓜苗，我估计是要凉了。这个彻底凉，我看都看不出来是哪一个了吧。这儿还有一个开宝箱，看看。哇，看来还是管事儿啊，必须要遮上。生菜。萝卜，看看这帮虫子们吃的多开心呢。这个有可能是空心菜。我的天哪，我都不知道这是野草还是香菜。看来我得整整了。哎呀，那是个啥呀？那应该是个菜，但是怎么就它1颗呢？都还可以吧，就是慢，有虫子，我得想想办法。今天先把毛毛虫处理一下。这个找的厉害，我得扒拉一下它。
这边也着起来了。这是个什么蛋壳？看，不知道是什么样的。整这边，看起来最泛滥的这边。啥破打火机啊！看，这耗子把这下水漏扒开了，天天跟查案似的，胆儿小点儿估计就得吓一跳。不知道什么东西天天给你清下水道口。我为什么发现是耗子？因为它在这儿留下了一坨屎，看巨大，然后把上面的软管给扯掉了，这回。